雨声了，我就赶紧来找妈妈了。我来啦，我问小醒，你知道我妈妈在哪儿？妈妈在哪儿？妈妈，小醒说，我不知道你妈妈在哪儿，我妈妈就在那边呢，跟我来。想妈妈一见到香香，就紧紧地抱着。她说：“谢谢呢，谢谢你来做我妈妈的宝宝。”还有这个，我又问小星星：“你知道我妈妈在哪儿吗？”小星星说：“对，我不知道你妈妈在哪儿。”不过妈妈就在那边呢，跟我来。对，还有星星妈妈见到小，星星妈妈见到小星星，一边温柔柔的亲着她，一边说：“谢谢你来做妈妈的宝宝。”她的妈妈在哪？我又去问小猪们，对，你们知道我妈妈在那儿吗？小猪们说，我们不知道你妈妈在那儿，不过。